北青罗，李商隐。残阳西入烟，茅屋访孤僧。落叶人何在，寒云露几层。独敲初夜磬，闲倚一枝藤。世界微尘里，武宁爱与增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夕阳落入烟姿山中，我去探访一位独自住在茅屋中的僧人。树林落叶纷纷，不知僧人住在何处。沿着寒云缭绕的山路盘曲而上，不知走了几重。夜幕降临，僧人在茅屋中独自敲磬诵经，闲适地靠着一只青藤与他交谈。大千世界俱是微尘，我还谈什么爱和恨呢？再读一遍。北青罗，残阳西入烟，茅屋访孤僧。落叶人何在，寒云露几层。独敲初夜磬，闲倚一枝藤。世界微尘里，武宁爱与增。